大家好，我是交通小王。今天用户拿了一个小冰箱让我维修，这么点儿的啊。正常维修冰箱都是上门修的，然后用户说我给你拿过去，为什么给我拿过来呢？因为我说了，上门的话要收50块钱的上门检测费。他说拿过来能不能少收点儿？我说行啊，如果拿过来的话，收你30块钱检测费。然后他就给拉过来了，拉过来我一看呢，就这么点儿小冰箱，我说他怎么给拉过来？如果正常的大冰箱，他拉过来呀，你给他50他都不干啊。这小冰箱太小了，而且特别轻，也就30斤左右。现在这种小冰箱其实买个很便宜啊，也就3、400块钱。一般都有个通病，就是内漏。这个冰箱应该也是，咱们插上电，看看压缩机能不能正常工作。如果能正常工作，100%就漏了。咱们先看一下冰箱的生产日期，2019年7月份生产的，容量122立升，现在还没到5年。这种冰箱不用看，全部用的铁管，不可能用铜管的，卖这么便宜。压缩机特别小啊，比拳头也就大一点点啊，就这么点个压缩机。冷媒用的610的压缩机，什么品牌的也不知道，全是英文。有知道的网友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现在咱们给冰箱通上电，看看压缩机转不转。压缩机要不转，直接打报废啊！还不值换个压缩机的钱。别说这压缩机转起来还特别响啊，的，噪音挺大的。估计这个压缩机也够呛。仔细听的话，能听到冰箱里边有咕噜咕噜的声音。这种声音一般都是漏符造成的，而且大多数都是内漏，咕噜咕噜响，跟烧水的声似的。现在生产的冰箱就这样，用铁管吧，你哪怕用厚点，它也不会漏啊。用的铁管，而且很薄啊，3、2年就烂透了。高压管冰凉冰凉的，一点温度都没有，应该是全漏光了。掐开看看。没有了，就一杆气儿。这个气儿并不是符啊，是刚才转的时候从地下吸进来的空气，因为地下管漏了嘛，直接吸进来的。它这个冷媒加注量还不少呢，40克呢。像那种3开门的大冰箱，加注量也就50多克。这个回气管用的铜管啊，这管里边直接连着铁管，肯定有焊点，一般都是那个地方漏的多。这个冰箱的冷冻室在上面，应该是4面盘的管，冷冻一般漏的几率低，因为冷冻平常都结的冰啊，腐蚀性小一点，就是保鲜。后边这个地方就有点空心的感觉，一按嘎巴嘎巴的，一般就是保鲜，后边管腐蚀了。就这么个小冰箱啊，内漏了还值得修吗？要少了咱们不合适，要多了用户不合适，毕竟买个才300多呀，修一下200块钱也得忙活半天。其实修冰箱不在大小啊，维修的工艺都是一样的，维修的难度也是一样的啊，越小越不挣钱。一会儿跟用户说一下，让他买个新的吧，要不修200块钱，我估计他接受不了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